这是金义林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德国亚琛，2006年8月。唐诗三百首，卷一，第21首诗：同从弟南齋翫月憶山陰崔少府。作者：王昌龄。高卧南斋时，开为月出土。清辉淡水木，掩漾在窗户。冉冉几盈虚，澄澄变金谷。美人清江畔，是夜月吟苦。千里齐如何，微风吹兰渡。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